原标题东方战场上的密苏里骡子，你一定不知道它有多宝贝。在东方战场上曾经有一匹名叫麦克康尼格尔的密苏里骡子，它在当时可以说是出尽风头。这匹骡子是第五十师的约翰 F 艾维尼 JOHNF D E V I N N E Y 下士在美国一手训练的，随后一人一骡长途跋涉，转战新几内亚、缅甸等地。这匹骡子从美国来到亚洲，一直跟随主人图维戴维尼，骑着它从一到四英尺高的栏杆上一跃而过。约翰 F 戴维尼下士亲密地拍着他那匹名为麦克康尼格尔的骡子。戴维尼下士是在加利福尼亚亲手训练了这匹骡子，随后去往新几内亚服役18个月，然后来到缅甸。所以说他可是漂洋过海来到东方战场的。这匹密苏里骡子可以说是战功卓著，图为兽医站的医师正在给骡子治疗，他臀部被弹片所击伤，兽医正在给受伤的骡子敷消炎药粉。照片中从左至右依次为兽医站翻译王勇 WMYOUNG 音译少校、第五十师兽医医师总 Sam 音译少校，以及战区兽医督察官 J 吉尔伯特霍明 J Gilbert Conning 少校，来自德克萨斯休斯顿。确实战时驼处在物资运输过程中发挥了重要的作用。图为潘玉坤少将视察设在南渡的师指挥部，以及美军驼处首席联络官弗兰克皮斯塔布斯 FRANKPSTUBBS 上校及其他师参谋人员陪同。图为第475团第二营第35后勤驼带队正在空投点向骡子身上装弹物资。兽医联络官罗伯特 M 杨少校看着中国兽医技术员为一匹感染了锥体虫的驼鼠进行静脉滴注，编辑记我努学社齐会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